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5块。好。老板，你帮我看一下这2张，哪一张是5块，哪一张是10块呀？这张是5块，这张是10块。来，给你10块。好，来找你5块。你别笑。老板，我再要1瓶吧。好吧。来，老板，医生说叫我少喝点饮料，这2瓶我就退了吧，你把那10块钱退给我。好吧。来，10块退你。老板，我突然想起来，等一下我还要坐公交，你帮我把这10块换10张1块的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吧。来，老板，你真是个好人啊，下次我还来。